早6点，健康多一点。每天早6点，健康多一点。欢迎收看每天清晨的6点谈健康，我是李志刚。现在呀，这是冬季，冬季就是寒冷和干燥，很容易诱发出这个呼吸道的疾病，尤其是咳嗽。有的人一咳嗽1-2个月，影响正常的工作呀和生活所以给人们造成很多的这种负担。也有很多呢，因为咳嗽呢可以用这选择一些像泡大海、泡水这个镇咳药还有润喉含片等等这些方法呢尤其是镇咳药，可能在一些儿童体质比较虚弱的和老年人当中呢是不建议使用的，因为你用了镇咳药之后，它就抑制了它的排痰的功能，因为这个痰液是可以把病菌带出体外的，所以如果你用了镇咳药，不能咳嗽出来，不能把痰咳出来，这样的话呢影响疾病的一种康复。我在临床当中就是这个在治疗咳嗽的时候可以说有个绝活了就是一针灵，就通过扎一个穴位，一般的情况下就是1个月左右的咳嗽都可以1次2次就可以解决。比方说我这个有一个病人是一个机长然后呢就他咳嗽了1-2个月，已经影响到他工作了，没法执行飞行任务了他来的时候呢我给他扎了一个穴位，这个穴位呢就是天突穴所以这个穴位在什么地方就在我们的胸骨这个中间这个胸骨上窝这个中点这个穴位呢它就有止咳化痰这个平喘这样的一些作用宽胸理气这样的一个作用。所以呢如果有咳嗽的时候就不妨用力的按压这个天突穴。怎么按压呢？就用这个食指指腹用力的向下按压感觉到很酸胀，并且这种感觉呢是像这个胸骨柄从这胸骨柄往下去就是顺着这个气管这个有这样的一种感觉的时候这个时候效果比较好一般的情况下可以按压，每一次按压5到10分钟按一下提起来再按压，这样的话呢就是按压5到10分钟每天按压那么2次有缓解和解决这个咳嗽的问题。